我们要来桃园的耶诞城，它的第一天，第一天它开放的，你有看到吗？这坏坏了吧？这坏了吧？哇！圣诞树耶！我看到盖的那个一直跳的家长那个。对啊。好，我们下去拍。哇，原来在下面。哇，走，我们从上面走下去看看，从上面走下去看看有什么近距离好不好看，这样子看。哇，这是我们桃园第一次有耶诞树这么大，耶诞城市政府办的耶。我准备要去了。之前的时候我们都是在新北那边看啊，这后面一定会有更多的活动哦。哇，漂亮哦。泡泡出来了！哇哇，你看泡泡出来了耶，好棒哦！哦，刚好八点的时间，它就开始放了。哇，下雪了！下雪了，下雪了！下雪了，下雪了！哦！哇！这是不是超多的？对，它是圣诞树吹泡泡了。哇！那个泡泡吗？对啊，好可爱啊！哇！来了！哇！加油！救命啊！这边好多哦！哇，超多的！下雨了！哇！好玩！哇！下雪了耶！下你的头发！我的头发有泡泡吗？哇！耶！没有。也差不多十分钟。还有。不来了吗？哎，又来了。又来了。